成立大会在上海国际会议中心隆重举行。在全场热烈的掌声中，张德江、于正声为中国商用飞机有限责任公司成立揭牌。张德江在讲话时，代表党中央、国务院对中国商用飞机有限责任公司的成立表示热烈的祝贺。张德江指出，发展大型客机项目是党中央、国务院作出的一项重大战略决策。对于促进我国航空工业跨越式发展，提高我国自主创新能力，满足我国快速增长的民用航空市场需求，增强民族凝聚力，具有十分重要的意义。研制出中国自己的大飞机，一要坚定信心和决心，不干则已，干就干好，干就干成；二要坚持走中国特色自主创新道路，既要积极引进和消化吸收国外先进技术，又要以我为主，集中突破核心关键技术和掌握自主知识产权。三要坚持建立现代企业制度的改革方向，广泛动员和吸收社会各方面的力量参与研制工作。四要培养和吸引一大批航空方面的专业人才。五要坚持全面动员、整合资源、团结协作。成立大会由国务院国资委主任李荣荣主持，工业和信息化部部长李义忠宣读了国务院关于组建中国商用飞机有限责任公司的批复。上海市委副书记、市长韩正在会上致辞。中国商用飞机有限责任公司由国务院国资委、上海国盛集团、中航第一集团公司、中航第二集团公司、中国铝业公司、宝钢集团、中化集团共同出资组建，注册资本190亿元，总部设在上海。张庆伟、金壮龙分别出任公司董事长和总经理。在我国，大飞机是指起飞总重量100吨以上，座位150座以上，最大航程5000公里以上的大型飞机。通俗地说，就是中途不用加油，在我国能从南飞到北，从西飞到东，同时还能飞抵周边邻国的飞机。中国商飞公司将按照主制造商、供应商的运行模式，全力打造安全、经济、舒适、环保的大型客机，成为拥有自主知识产权和具有国际竞争力的民机制造商。记者吴忠伟、王勇报道。